你是否注意到师大夜市跟平常不太一样了？在2014年的岁末，师大夜市与龙泉里未来将共同发展成创意与文化结合的师大龙泉商圈。那今天的活动，我们很荣幸邀请到众多的艺术家，还有知名部落客奥斯汀，还有各位贵宾们，还有师大龙泉商圈的店家，还有各位大朋友小朋友们，一起庆祝我们的圣诞节。在师大39文艺广场举行文创圣诞树点灯活动，邀请师大行政长官与各大商圈协会理事长一起参加，不仅发展特色美食，更结合文创商品，让师大龙泉商圈变得独一无二。我们欢迎牛肉面协会理事长郑正中先生。郑正中，你好。郑理事长你好，欢迎。现场还有祈福活动，民众可以写祈福卡并挂在墙上。圣诞节点灯活动，预祝大家新的一年心想事成。校园记者陈威采访报道。欢迎。